大家好，我是 DP 频道的很多新手用户在使用 AI 的时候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为命令行设置代理，很多人都不太会操作，所以录一期视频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首先，我们进入准备阶段，你需要打开 dprt.lab00.com，在这里搜索代理，找到这期视频对应的文章命令行使用代理教程，然后你需要打开这个文章。打开以后，你需要知道这期视频用到的所有内容在这个文章里都可以找到，然后你来到支持内容这个部分，然后接着先留在这儿，然后需要打开你的命令行工具，随便是什么命令行工具都可以，然后你需要把你本地的代理设置成可用的一个状态。这个时候先跟大家分享第一种设置代理的方法，就是一次性代理。什么叫一次性代理呢？就是你这个窗口里的代理是有效的，如果像我这样再开一个窗口，这是1号窗口，这是2号窗口，在2号窗口的时候代理就无效了，这叫一次性代理。那这个一次性代理怎么设置呢？就在这边复制 1.1 这句话，把这个 HTTP 这些都保留，中间这个 IP 我写的是 127.0.1， 这是本机的，后面有一个端口，修改成你自己的就可以，然后把这个复制下来，然后在这边粘贴回车。注意看，这个回车以后是没有任何反馈的，那怎么确定你这个设置是成功的呢？你就看 2.1， 把它复制下来，在这边敲一下，你就会看到它输出了和你上面这里是相同的一个内容，就代表你这个代理是按照你这个设置成功了。那怎么去测试代理是否可以呢？我们试一下对 Google 这个首页进行一个读取，用这条命令，也就是 2.2， 敲一下回车，会看到这边已经建立，首先这边可以看到是 HTTP 协议200可以正常建立这么一个连接，然后它变成了那个 HTTP-2 就是 HTTPS， 然后读到了一些内容，这样就代表你的代理是一个成功的一个状态。然后怎么去取消这个代理呢？我们这边设置的是 HTTPS 这个 proxy， 然后就用这一行就可以。如果你同时设置了 HTTP 代理，那么就用这行。我们先把这个 HTTPS 这个代理给它取消掉，取消掉了以后，我们再用 2.1 来做一个测试。这边就没有输出了，我们在上面在这一行的时候是输出有代理的。好的，看到这里大家可能会有一个疑问，如果每一次开一个新窗口我都要去设置一个代理，那么是不是挺麻烦的？对，没错，所以我们下面要讲的就是可复用的代理。来到我们的第4部分，可复用的代理是什么意思呢？我先跟大家解释一下，比如说这是一个窗口，这是一个窗口，在这个窗口新开的时候，它就自动运行了一次代理，然后你可以用这个命令把它配置的代理给它关闭掉，也就是说这些事情都变成全自动的。那么具体怎么操作呢？我在 macOS 上操作，第一步是找到代理的配置文件， macOS 是在这个地址，是在用户下的一个.vshrc 文件。你如果使用的是不同的命令行工具，你需要自行去查找这个文件在哪，但是配置原理是一样的。然后在我的这个机器上就是这么一个文件，然后我们对它进行编辑，然后我们用可视化的方式打开。你刚打开的时候应该只有上面的这些内容，比如说 export 呀什么这些东西，你可以不用管，然后你只需要把这个也就是这里的 4.2 的内容你把它复制下来，然后在这里给它粘进来就行了。然后这里面的内容也很简单，一共3块，第一块是一个 proxy on， 就是设置代理的一个函数，下面这个是一个 proxy off， 就是关闭代理的函数，然后中间有一个代理运行，就是说把这个函数默认运行一次，就这么简单。如果你想关闭的话，你就运行这个 proxy off， 注意没有括号。那么在命令行里就是大家刚刚看到的这个样子，我新建了一个窗口，它就会运行这个，然后这一句就是输出的，我把它拖成这样，大家方便看一下。这一句就是这行运行的一个输出结果。如果我们这边想要让我们先用这个命令来看一下，我没有做任何的设置，然后我这边如果读取的话，是可以看到 proxy 的。然后我们如果要想把那个代理关闭掉，我们只需要用这个命令就好。这个命令用完了以后，我们再来运行一次这个代理，它就没有了。所以就是把它变成了命令行配置的一部分，这样用就很方便。当然，如果你想让命令行默认不运行代理，把这行删除掉，或者说默认清除代理，就是
就把这行放到这儿就可以，这就是这个自动化设置代理的一个思路，其实就是把它附加到命令行的一个生存周期里面去。好的，这样是不是很简单？首先我们把它做成一个全自动化的，然后在命令行里能够正确的配置代理，可以减少在使用 AR 过程中遇到各种各样问题的可能性，这是一个基础技巧，希望大家都能掌握。好的，这就是这期为命令行配置代理方便 AR 学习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帮忙点赞和转发。如果你有相同的经验想要分享，或者遇到相关问题，欢迎留言。我是 DB，谢谢。